我真是一点都不想和你吵架。妮儿是我的闺女啊，小鹏是你的儿子。如果你要是真的对我好，你就不希望我失去这个闺女，是不是？金凤，你以后能不能不这么固执？彩玲的病确实跟小飞没有任何关系。你反复的渲染他们的过去，这对人家小飞啊是一种伤害。那对妮儿呢？我家闺女受的伤害少啊。过去大姐对她那样，咱们就不说了。老王，你说如果没有小飞背地里边这么给她下绊子，我家妮儿能给逼成这样吗？你以后啊，能不能不把自己的主观意识强加在孩子身上？你应该明白强扭的瓜不甜这个道理。怎么是强扭的瓜呀？我和大超这才叫强扭的瓜呢。妮儿和小鹏不是，你看见了呀？只要小鹏在，我们家妮儿就乖乖的。他现在最需要的就是小鹏，最怕的就是黄家强啊。就算是当初鹏鹏伤害了彩玲，你想想这个道理啊，到了今天就更不能够伤害人家小飞了呀。老王，我真的想不明白你了，你怎么这么怕我闺女进你们家这个门呢？你是不是还顾忌着大姐的遗愿呢？我当然顾忌了。你想想看啊，鹏鹏跟小飞马上就要结婚了，你呢为了自己的孩子忍心去伤害他们，这件事情啊天理不容。你等等，你要去哪儿？陪我闺女去。那还是让我跟你一起去吧。不要，她现在连我都不认识，更别提你了。她现在就认识小鹏。是走得太早了，当初要是想到有今天，我是结的哪门子的婚呢？